我到后面去。咱家最好，接下来最好。咱的车都开到门口来。4个人安尼嘛是真是哦，这萧南啊，下骹是扁柏。太平山俱乐部，那个你可以找。太平山俱乐部啊。好，我先算一下。这个好正面。我要拍这个。搞成什么呢？退到后面了，这么近干嘛？没关系。好，没关系，英哥。找不到地方。好像你不是要去拍那个奖券，这旁边那个。等一下，那个里面有人在那边。这边长廊。
没有，外面比较亮，所以。等一下。这一棵树很漂亮。是最香甜的，上面都挂满了。这去里面在度同迄个个人路线。好像掏出来了。